哎呦我去，压子机都是铜的，我去，80块钱。然后你跟他说好了呗？啊，我跟他说好了。啊，行。那我今天来了，我就给你凑个整，给100。好，谢谢哈。行，走了啊，拜拜。啊，拜拜，你俩慢点。啊行，这可慢点啊。走啊，走，输了。三开门的没拆过，咱看看三开门的里头有铜，是不是铜的？塑料壳吧，你看里都是什么东西？就这个玩意儿。对，就这么个玩意儿。哎呦，哎呦，海尔的呢？嗯，这是海尔的控制器显示屏。来，上次都说西门子那值钱，来，兄弟们看看这个值不值钱？直接50、100吧，应该是。我去，这么个玩意儿，就这玩意儿啊，就这么一个小玩意儿。对，得碰着药的。门边吧，门拆完了，门拆完了，下一步呢？压子机卸了。嗯，哎呦我去，压子机都是铜的，我去，这我给要掏上了，真行，套上了。是看看这里边吧，也有点忘。哎，你好，那我一会儿过去吧。哎，好嘞。你换 iPhone 了，怎么不等最新款呢？那多贵呀！新款发布后，转转买二手手机才更划算。家的苹果16只要3600，15只要2900。我这台苹果14 Pro 性价比很高，3300就能入手。你说的我都想买了。放心买吧，转转的手机都经过多轮严格质检，比一般的二手更靠谱。他家的 iPad 性价比也很高，买靠谱二手，我只推荐转转。我先把这壳子周开啊，给壳子周开啊。整个一个冰箱铁皮，你这铁皮挺厚。那嗯，放这，我把这管掐折啊。嗯，我试一下子，看是铝是铁。嗯，啊，嗯，铁的。这玩意儿，踢脚，太上火了。现在是骑到里圈了，里圈吧。对，铝的，是铝包铜啊！我去，铝的，完了，外圈是铁的，里圈是铝的吧？那废了，这整个都是铝的，铝的。哎，还行，还行，行，铝不少。你看那会儿那都是铜，就这一轱辘，就那一块啊。你看，我去，铜啊！惊喜在后面了，铜里边包的啊！哎呦我去！哎呀，累够呛。也行，干出来这么多桶，行，一个上中下3开门的冰箱算完事了。完事了，上秤呗，上秤。先称塑料，塑料多沉21.6斤啊？塑料10块，铁管子，看看多沉吧？看看，50斤正好，50斤铁呗。 40块钱，40块钱，50了吧？50。哎呀，回来一半了。对，看看铝呗。几斤？4斤8两，25块钱的铝，25块钱，没少卖，75了哈。对，75。这压子机也是铜的，还有这线路板一起称了啊，一起称了，18.8斤，35块钱啊，110，110了。对，挣10块了吧？挣10块。嘿，还有铜呢，还有铜，说2斤也妥。那牛了，看看多少？ 1斤半都够用啊？有1斤半，1斤6两，1斤6两。哎呦，去点秤，就算1斤2两。35，40块钱，40块钱，对150，150了吧？哎呀，妥了，挣50块钱，是不是150？挣50。